距离2012正副总统立委选举不到三个月，桃园地检署积极宣导反贿选观念，结合桃园县警察局、桃园市公所、桃园县调查站跟保范保桃园分位共同喊出国家民主由我做主，拒绝贿选的口号，并以反贿选街头行动去宣示检警调三方要全力打击贿选歪风的决心。桃园地检署相约主任检察官廖江宪表示，查查贿选除了检警调三个单位积极部署查贿外，更需要民众一起来参与支持才有成效。任何的选举，只要是金钱或暴力的介入，那都会造成不公平的竞争，会让选民误导来选出错误的人，进一步的影响我们的生活品质。因此每年的选举如何的查查贿选就相对的重要。那我们检检调还有政风这几个机关，不瞒各位，这几个月来已经密集的在会商跟部署如何的查贿。那但是呢，这样呢还不够，更重要的是需要我们广大的桃园县民一起的来参与晚会的这一个重大的活动，才能够有它的成效。只要做两件事情。第一件事情，就是我们民众自己不贿选，自己不接受贿选，也就是不买票不卖票。第二个就是我们一发现周遭有任何的贿选，能够主动积极的来向我们提出检举，跟我们站在一起，共同的来打击贿选，让贿选的人跟这一个虾一样，哦，嘿嘿嘿，好不好？好。好好